早，兄弟们，昨天就干了2单活，所以就没回家，直接睡车里了。现在睡在车里还可以，不冷也不热。就是我这个垫子吧，有点不透气。冬天的时候还好，夏天的时候这个就有点太闷了。一会儿收拾一下，今天就好好等单，看看今天能干几个活。刚才在那个地方停车，让保安给撵走了，现在又找了一个地儿等单。喂，你好，拉什么货啊？拉那个牛腱子什么的，但是都是包装好的，不会流水是吧？没有，它是泡沫箱，一箱一箱的那种。等到了10点多，终于来了一单。这单活是拉牛腱子，不过它是泡沫箱包装的，还好。如果是那种袋装的，真的不能拉，流的车一地血水。这个活去的地方也不是特别好，但是没办法，抢不中单子，先搂一个再说吧。我现在知道为什么上一个司机把这个订单给取消了，然后又改派到我这里。最前面是一辆4.2米在卸货，然后前面还有一辆依维柯等着装货，我这前面还有一辆小面在等着装货。估计是那个哥们儿肯定是等着急了，所以他把订单给取消了。不过我现在到这个4.2米已经快卸完了，我在这等一会儿，那2个小车装货就比较快了。赶到中午最热的时候去给他送货，现在车里的温度已经达到60度了，嘎嘎酸爽。这么着开车送货肯定没有空调病。这单活是1装2卸的，刚才那家已经完事了，现在已经1点了，70度啊，兄弟们，看看没有，马上就70度了，都烫手。这个我买了一个小风扇，这个风扇吹出来的风都是热的，也不知道这个最热的时候能不能达到100度，我估计肯定是达不到的，除非是把车窗户全部关上，然后在太阳底下暴晒，有可能能上100度。现在就有点蒸桑拿的感觉了。想你就乱头绪，不想又伤自己。我的妈，这天也太热了，现在手机电都充不进去了，而且屏幕还特别暗，根本就亮不起来。第2家的货也卸完了，在这树底下凉快一会儿。下午的3点，我的第2单活来了。这单活刚才出来了1遍，我没有抢中，后来又出来了，第2遍给我了。装上货了，它这东西也不多，就这2个门子稍微大一点。卸完货刚刚好5点钟，朋友给我甩个活，现在赶紧去他那儿装货去。离他有个15公里吧，用不了半小时就可以到他那儿装货了。现在已经半夜12点了，刚才那单货卸完的时候是8点多，然后我知道那边没有单子，所以我往市里边又空放了一段距离。9点多钟到的市里边吧，但是等到现在1单也没有等到，中间出了2单，不过我都没有抢到，距离我都是太远了，一个8公里，一个11公里。今天说实话，天气确实是挺热的，最高气温是38度，但是车内肯定是不止38度了。这是我今天喝的冰水的瓶子，晚上又买了2瓶冰水，但是还没有喝完，这个是备着明天喝的。这是我的水壶，水壶已经没有水了，因为昨天也是在车上睡的嘛。现在我还要开车回到我昨天晚上睡觉的那个地方，因为那个地方旁边就是市场，早上起来等单会多一些。现在每天睡觉也不会太早，因为车子太热了，都要等到差不多后半夜才能睡着。今天又熬过了一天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拜拜。